哎，你做啥？哎，不行去，不行去，要帮鬼啊！南宫有来鬼哦！金蕉园的秘密，讲的是1979年美丽岛事件的背景，有一对少女因咧美丽岛十字社做义工，发生一段乱情。同性之间的乱情，咧迄个时代，用讲是一个禁忌。参加美丽岛十字社咧遐斗相共，这咧迄个时代嘛是一个禁忌。同性恋的禁忌、政治的禁忌，这两个禁忌，让这段乱情无法度继续落去。演变落一个真悲伤的故事。敢讲，咱两个人的感情拢是假的哦？真的还是假的，都已经不重要。警察！警察！这部戏对我来讲是有真大意义啊，因为伊是真正发生伫咱高雄的代志，嘛是咱民主转型上重要的过程。怕人家有送。你看辛苦，应该辛苦。就过瘾。我真正是最喜欢动作戏的，有小可的情绪，用动作去表现，就有迄个戏剧的张力。正经拢是做演员嘛，所以有这个机会做一届武术指导啦，我是感觉真欢喜嘛，真有成就感安尼啦。我咧发展这个故事的时阵，我就想讲，我两个女主角，其中一个总讲若是马来西亚的侨生，会用提醒咱白色恐怖受到影响的人，唔那是台湾人，甚至伊只是侨生，伊就会受到牵连。其实我自己嘛是马来西亚人啦，这个是发生在台湾的马来西亚人的故事。白色恐怖那个时代是连思考的能力都被剥夺。很多我们现在觉得完全无法想象的那一种，有什么好质疑的方便，其实当时候来说都是完全不能做，你也不敢去做的。除了压抑之外，也是一直都是处于很害怕的状态。这个恐惧可以多大？它这个恐惧可以是蔓延一辈子。咱今麦来看到这个故事，能够欢庆来讲，我们不要再继续活在那个恐惧当中，坚持咱的价值观、自由跟民主，就是安尼尔。所有被抓的人，可能会以叛乱罪起诉，判死刑，或者是15年有期徒刑至无期徒刑。大多的商业电视台不敢触碰禁忌，所以我们真感恩啦，公共电视会支持咱这个金蕉园的秘密，可以会顺利来拍出来，会播送出去，和社会来沟通这款的禁忌的代志。大家好，阮是美丽岛杂志社。我感觉真感动，搁较忝嘛是价值。